你见过用造飞机的材料制作的雕塑吗？我身后的这个雕像就是全国唯一一个用特殊材质来制作的毛主席雕像，是1968年黑龙江人民赠送给湖南人民的，由鲁迅美术学院设计，铝镁合金打造，至今还保存得非常的完好。当时的黑龙江一共是铸了2尊这样的铝镁合金雕像，那为什么只留下了这1尊呢？听我仔细的跟大家讲一讲啊。这尊雕像呢是主席头戴军帽，身穿军大衣，向着群众挥手致意，表达了人民对毛主席挥手我前进的淳朴意愿。雕像高是7.1米，象征着党的生日7月1号。基座和雕像的总高度是12.26，寓意着毛主席的生日12月26日。这个雕像最特殊的就是它的材质，因为当时的东青厂是同时制造了2座这样的铝镁合金雕像，一座呢运往了黑龙江的展览馆，另外一座准备送到我们湖南的韶山。没想到雕像到达长沙之后，却发现原本韶山已经建设完成了一座毛主席的雕塑。就这样，原本计划送往韶山的雕塑呢，就留在了长沙。当时的纪念馆就决定把它放在清水塘，因为这里是毛主席在长沙的故居。后来的东青厂还收到了主席的电文，说此类事情劳民伤财没有意义，主席不愿人民再为他塑像。这个雕像虽好，但应该还我飞机来，因为当时的铝镁合金那可是稀有金属，是作为飞机上面的重要材料。遵照这一指示呢，另外1尊雕塑也就在几个月之后被融化掉了。所以留在长沙的这1尊毛主席雕塑就成了国内唯一的一座巨型铝镁合金雕像。雕像的基座后面还留有黑龙江省2500万人民敬赠1969的字样。如今这个雕像已经成为了清水塘的重要文物和标志。你们还知道哪里有毛主席的雕塑吗？